这几天一直在附近施工，现在是早上，还是去吃早饭。今天天气好，昨天下雨了，今天天气不错，打太极呢。发现一个鸟蛋儿，我去，这没有鸟窝啊。这是种的葡萄树。中午了，吃饭去。手上全是那个改性沥青，已经洗了2遍了，洗不干净。晚上下班的时候再好好洗洗吧。先去吃饭去。像在生叶底下呢。中午饭。吃完饭了，回寝室休息一会儿，然后下午再去干。吃完饭休息一会儿，现在干活去。下午在梯子上作业，能有个6、7米高吧，所以还是挺危险的。这给手弄的上面全是沥青，一会儿洗手吃饭去，估计也洗不掉，也简单洗洗。看这个手都是这样。简单洗洗，然后吃饭去。吃完饭再好好洗。先喝杯水。一下午没喝水了，再接一杯。小萝卜蘸酱菜，鸡蛋汤，咸菜，大酱，大酱，大米饭，南站那儿，对。这俩冰好，我们一开拿下400多。是个萝卜。